26号、27号再去。然后活动内容呢，就是把那个轿子抬到那个路上嘛，然后用力的让神明欢乐。在发生紧急状况时，你可以怎么做？你就点开来看嘛。比如说发布海啸了，我们该做些什么？想要来日本看烟火的话，麻油鸡直接把这个网址给你，打开之后可以看到这边已经选好了，是7月在东京有哪些烟。大家好，我是麻油鸡，今天要来讲日本7月的观光活动。这次的内容有7个观光活动，还有天气及其他注意事项。另外加烟火的资讯，就是日本人最喜欢在夏天放烟火，所以这边会提供一些简易资讯给大家。然后这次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，就是7月5号，大家不是一直预言说什么大地震还是什么海啸，对不对？那麻油鸡就针对这个预言来做一些防备措施。那希望这一集能帮助到大家来日本旅游能安心旅游，好吗？我们开始吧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先来感谢这次的赞助商 Surfshark VPN。如果你常常出国旅游，应该都会在网络上订饭店，对吧？但你知道吗？在一些不熟悉的网站输入个资和信用卡资料，其实是有风险的。骇客可能会偷偷盗取你的资讯，这时候就很需要 Surfshark VPN 出马咯。它可以帮你改变上网的位置，还会加密资讯，让你的浏览记录和输入内容都受到保护，不被偷窥。而且更酷的是，有些网站会根据你所在的国家而显示不同的价格。用 Surfshark 切换国家地区之后，还能订到更便宜的饭店哦。另外，只需要注册1个账号，就能在无限数量的装置上使用，超级方便。现在只要点击影片下方说明栏的链接 surfshark.com/mayuki， 输入我的专属优惠代码 MAYUKI， 就能获得额外4个月的使用期哦。快去看看吧。OK， 我们先进入到观光活动的部分。第一个就是夏天日本最喜欢办的活动，叫做盂兰节的跳舞活动。那这个跳舞活动发生在自由之丘这个地方。这个活动是日本的传统活动就是大家穿着浴衣嘛，然后把夏天跳出来的样子。那如果各位前往现场，会看到一些年轻的阿嬷，有没有在台上转圈圈跳舞给你看？当然，如果你有兴趣，你也可以加入哦。你可以穿浴衣，然后到现场就是学他们跳舞嘛。这个活动是非常适合男女老少各种年龄层的人去参加。那这个活动呢，是7月19号到7月21号，在自由之丘车站走出来的一个广场，然后是晚上的6点开始哦，到晚上9点。那有兴趣的朋友就去参加一下吧。我们进入到下一个哦。第二个活动呢，发生在池袋车站这个地方，名字叫做东京草裙舞活动。那顾名思义就是有很多美女穿那个草裙舞嘛，然后还有那个椰子做的内内，然后站在台上用力扭屁股给你看。那因为是草裙舞还要扭屁股，所以应该都是女性表演者啦，还是各位想看男性？哪一集有点想看 ？OK， 这个活动是7月11到13。不过日期各位要注意哦，11号是前夜季，然后12、13才是它的本季。各位如果要看比较完整的表演的话，建议是12跟13去看会比较好。然后它的活动地点有4个地方，各位可以参考一下。这张图表呢，它会写12号分别有哪些队伍来表演，然后13号分别有哪些队伍，然后每个地点是几点开始，它都写得很清楚。比如说第一个是池袋西口公园的广场第二个是Sunshine City的 B1 会场，像这样子，大家可以选择想要去的地方。这4个呢，不管你要去哪一个，只要坐車到池袋，走路都能到哦。我们进入到下一个哦。再来第3个呢，它比较稍微小复杂一点，它叫做 Inspire Tokyo 2025。那它是一个日本的广播电台，叫做 J-Wave 嘛，举办的大型都会文化节。那这个活动呢，到底在做些什么呢？就是它有4个会场，那分别每个会场都做不一样的事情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它的官网有4个地点嘛，然后最后下面2个地点不知道为什么按不开啦，可能是今年没有举办，不然就是网页还没准备好。那我们就看上面2个嘛。第一个是代代木公园那边，它会有音乐的演出，还有那个啤酒的贩卖，然后还有那个文化市集，会卖一些手工艺品。然后再来我们看旁边这个喜布亚这边，喜布亚这边其实是一个叫做 Live Cube 的喜布亚大楼，这个是一个算是音乐的会场。那这个地方发生了什么事呢？就是稍微有名气的这个人麻油鸡不太熟，不好意思。
这个人他举办了一个50周年的特别演出，那当然是要花门票咯，各位。目前他的官网只有这2个可以点开，所以马友吉只找得到这2个地方的资料。然后它的日期是7月10号到13号，然后一样哦，第一天是没有什么东西啦，他说只有卖啤酒，所以各位如果要去参加的话，建议是第2天开始，11到13号。那只要有活动就会带来人潮，各位要注意一下，元素跟涩谷那边的人潮会变多。那我们进入到下一个哦，再来第4个是马友基最喜欢的台湾文化节，在代代木公园举行。顾名思义，就是过去吃台湾料理嘛，炸鸡排或蒸奶呀之类的。它的日期是7月25号到7月27号。不过跟刚刚2个活动一样哦，第一天它会比较短，然后第2、3天。第2天、第3天会比较长，好像封闭测试，然后再来是公测嘛。各位如果有要前往的话，要参考一下它的时间哦。然后如果各位有去的话，现场会看到各种台湾的美食嘛，然后有点像夜市的那种感觉。不过各位如果是从台湾过来日本观光啊，我觉得应该是不会去吃台湾料理啦。那但是还是告诉大家一下，因为这个地方在元素，所以那3天车站一定会爆炸，因为日本人非常喜欢台湾料理。不敢保证所有日本人都喜欢，但是通常写台湾2个字的料理在日本卖的还不错。那要是这几天没有下雨的话，马友基应该会偷偷跑去吃吧。OK， 我们进入到下一个哦。接下来这个活动呢是比较有年代感的动漫啊，马友基不知道，没看过，反正就是《麒麟王》的原画展。相信看过《麒麟王》的大粉丝们应该还蛮多的啦。马友基没看过啊。那这个活动呢，在那个 Animate 的池袋本店举办，期间是7月4号到8月4号，1个月的时间，还是需要门票入场的哦。各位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点开下方的链接去看一下。东京会场的话，需要买那个前拜券。前拜券要怎么说呢？前拜券就是提前贩卖给你的券，这样中文要叫什么？各位可以点这个网址去买啦。那当然它也是有现场贩售的票啦，只是稍微贵了200块。如果是这个动漫的粉丝的话，大家一定不会失望，因为它现场也会卖一些那个周边商品啊，衣服啦、file 夹啦，或者是一些吊饰之类的东西。那这个资讯就提供在这边给有看过的人，或者是曾经的童年回忆的人去参观。麒麟王其实马友基很小的时候有看过啦，只是觉得就是后面有一个灵魂帮你下棋，那它真的会下棋。OK， 我们进入到下一个吧。那接下来这个呢是神明的活动，它叫做羽田神社夏季的大庆典。那这活动呢通常会在7月的最后一个周末举行啊。那各位可以去算一下，最后一个周末是几月几号？然后马友基已经帮你们算好了，7月25到7月27这3天。那这3天呢，建议也是啦，26号、27号再去。然后活动内容呢，就是把那个轿子抬到那个路上嘛，然后用力的让神明欢乐。其实我也不太会形容就是抬轿子在路上这样动来动去。这样各位有没有什么虔诚的讲法，或者是不会冒犯到神明的讲法？不管，反正他就是会绕大街一圈，然后回到他的神社嘛。然后时间是早上9点到晚上9点哦，才12个小时，我真的觉得他们的体力有够好。然后地点啊，它是羽田神社，其实离观光区是有点距离的，所以各位如果真的很想要过去看的话，应该要特别过去一趟。反正这个资讯就是留在这边给大家参考，有兴趣的人就可以过去看一下。OK， 我们进入到下一个哦。接下来这个啊就比较嗨一点了。它叫做巴西跟拉丁的文化节，那它主要的活动就是舞台表演嘛，比如说桑巴这种舞啊，或者是拉丁流行舞啊之类的。当然，因为是在日本举办啦，他会请一些日本的歌手上台唱歌嘛，然后旁边就会有各种美食给你吃，通常都是巴西美食或者是拉丁那边的美食。当然一定会有啤酒啦，啤酒这么助兴的东西，然后甚至可以看到那边的服饰或首饰可以买哦。然后这个活动呢是7月19号到7月20号，每天的早上10点到晚上8点，每天时间都一样，所以各位哪一天去都是可以的。活动地点啊，一样是在代代木公园。今天就已经有3个地点在代代木公园了，所以说整个7月大概有3个周末，元素那边的人会爆炸多，各位要小心一点。前往元素或者是明治神宫那一块的人啊，要小心人潮的问题。
那这个活动一样是免费参加，适合男女老少嘛。各位如果来观光，刚好有时间可以过去看看哦。OK， 观光活动就介绍到这里，我们进入到天气跟其他注意事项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天气的部分。各位打开这个网址之后啊，就可以看到去年2024年7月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。那我们先来看平均的温度哦，大概都有26到30几度。那各位应该知道要怎么穿了吧？就是在台湾怎么穿，那就可以怎么穿。然后最低温也不会低于22度啦，所以相当舒服的天气，甚至会有点热。然后我们来看降雨哦，它真正有下的好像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天下雨，而且是分散的下雨。这所谓的梅雨季节到底梅到哪边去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就是如果8天有下的话，那也差不多1/3个月啦，还是带个伞吧，各位。夏天容易下雨嘛。那麻油鸡的体感呢，最近是6月初而已，就已经感觉到有点热了，所以更不用说1个月之后到底是怎么样的热度。各位在台湾怎么穿，在日本就怎么穿吧。然后再来，各位打开行事历的部分，可以看到只有7月21是连假，那这几天就会人比较多啊，因为社畜放假嘛。但是好像比较多的活动都是19、20、21这3天。那想要参加的人还是要去人挤人，没有办法。那行事历的部分讲完之后，我们来讲一下烟火的资讯。那烟火呢，各位如果想要来日本看烟火的话，麻油鸡直接把这个网址给你，打开之后可以看到这边已经选好了，是7月在东京有哪些烟火举办。那各位可以往下拉，比如说第一个嘛，这个可能就府中市是比较远一点。然后再往下看，会看到这个羽田川烟火大会，这个是比较常见的烟火大会。各位如果不知道去哪边看东京的烟火，建议可以直接来看这个羽田川烟火。那我们就举这个例子，把它点开来看。各位点开来之后呢，会看到它写开吹期间，就是7月26号当天晚上的7点到8点半。大会名的下面这个有一个嘛，打上树是2万发，算是一个大型的烟火会场。历年的人数啊，大概是91万人，所以看这个人数就可以知道嘛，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然后它包括怎么前往的方式，这边都会教给你。然后这只是东京的其中一个啦，而且是7月的其中一个。各位如果想要往后看的话，8月就可以看到，哇，还有很多地方都在放烟火哦。麻油鸡觉得这个网站好用的地方就是，你光是在看这个清单的部分啊，可以看到这个灰色的地方已经写给你看，大概是几万人。然后大概打几发的烟火给你看，这样各位就可以一目了然，它是大的还是小的，对不对呀？各位喜欢大的就去看大的，喜欢小的就去看小的。OK 吗？以上网址提供给大家参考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进入到那个7月5号的预言哦。那说到这个7月5号的预言啊，各位可能在 YouTube 已经看烂了，各种频道的大都在说啊，7月5号可能会有那个什么事情发生嘛，殃及日本、台湾还是香港。那不管怎么样，我们要做的就是先预防会比较好嘛，有备无患。还有麻油鸡在这边整理了一些资讯给大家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日本政府它是稍微有在做一点事情，我也不知道这做的算多不多啦，反正他们是有在关注这件事，甚至在那个海底设置那个观测的网，什么 Nnet， 稍微前几秒知道要地震，会说啊这个地震会带来的灾害啊。然后政府他们的推进计划之类的，那我们观光客能做什么呢？麻油鸡在这边整理2个有用的网址，大家可以点开来看。点开之后呢，它叫做 Safety Tips， 这个是为了观光客架设的网站，就是为了应急你在日本啊遇到了天灾该怎么应对，而且它是中文版咯。当然你想要看英文也可以啦，就是觉得自己英文很棒的可以看英文嘛。然后它这边大家因为是中文的我就不用特别再介绍，比如说在发生紧急状况时你可以怎么做，你就点开来看嘛。比如说发布海啸了，我们该做些什么，甚至它有这个灾害应急的绘画，你可以把这个载下来，然后印成 A4 纸放在包包里面嘛。我觉得最有用的就是避难所在哪里啦，这个可以载下来，然后给路人看，可是他也在找避难所啊，反正有备无患。各位，最下面这个就是应用程式的推荐，这个我觉得各位都载一下会比较好一点，因为各位可以看到它最棒的就是它会发通知啊，比如说刚刚地震了，然后现在通知大家可能会有海啸的发生，在哪个位置会有海啸，你都可以透过这个 app 收到它的通知，甚至教你如果你现在人在哪里呀，应该做些什么事情，宁可信其有，
不可惜其无嘛，只能祝福各位啊，在日本旅游的时候平安健康，能不要遇到就不要遇到嘛，这种恐怖的事情还是不要发生会比较好。那希望这个 app 稍微对大家有点帮助，因为马一基也没用过，然后大家也不希望发生，但是建议还是载在手机里面，保一个平安。那今天的观光活动汇报就介绍到这边，谢谢大家收看我的影片，祝大家旅游平安、健康顺遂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